底盘啊、引擎、变速箱运转起来哦，都还是非常顺、非常好的状态。真心为您把关 ，SUM 里程保证，我承诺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洪军，介绍这一台车，2006年的 Gobo Lancer， 非常经典的一代的 Lancer。时过境迁哦，2006年到现在哦，十几年的时间。这台车哦还能够在中古车市场看到，我觉得一定是车子哦底子哦是不错的车，我们才会收回来的。那这台车哦也是我们旧客人跟我们车换车，原本打算要报废了哦，但是我们上路去试，觉得这台车子哦整个底盘啊、引擎、变速箱运转起来哦都还是非常顺、非常好的状态。那回来之后，因为车子有年份了，外观钣金部分哦一定都会掉色哦，或者是多少刮伤，我们也是花重本把这台车子哦外观的部分重新美容一遍，所以看起来哦黑色的车色我觉得杀气腾腾的。那先从车头开始看，两边的大灯维持非常非常的好，亮度都还是很有的。带到侧边铝圈的部分，前车主有改这样子比较漂亮的铝圈，包括轮胎也是用马牌大厂牌的轮胎，代表这个车主之前哦都是有用心在照顾这一台车的。好，整个车侧的地方哦，钣金部分一样亮度非常的不错。接下来带到后方，后方是我最喜欢这一台 Lancer 的一个设计，好，它的尾部设计哦，尤其是这个灯非常的漂亮，再搭配上上面的这个小尾翼，整个车子的运动感，以同年份2006年的车来说，你要找到同等级的代步车，可能像是 Toyota 的 Altis， 它的外观来说就没有这一台车子来的这么的杀、这么漂亮。好，所以年轻人两台车给你选，一定是这一台。后方行李箱的空间哦，这样子的轿车车型，它的深度、它的宽度表现来说都有一定的水准。日常上卖场采买，其实这样的空间性就非常足够的。好，下方备胎室的空间，好，后方的这个备胎室都是原版件的，可以看一下里面内部的气氛都还是维持的相当不错、相当好。再带到左侧这边，首先看一下边边有一个名牌六速的字牌，好，六速字牌代表这款车子哦，它的省油性、它的操控开起来的性能感受、舒适性来说，会比传统的自排变速箱来得更加的省油。接下来带到这一侧的钣金部分哦，一样非常非常的漂亮。不断要强调，其实一台代步车有这样子的外形、这样子的完整度，真的是非常难得的。后座的部分，就是中型的轿车哦，其实它的整体乘坐起来的感受，我觉得都大同小异啦。头部会觉得稍微比较压迫一点，不过膝部空间相当的大。那这个车主哦，有增加了这个黑色的皮椅套，所以整体座椅看起来哦，不会像以前这样子米色内装哦，多少都会有很多的使用痕迹、脏污没办法清洁的部分。装上去之后，质感更加的提升。首先上车，发动引擎，听一下它的顺畅度。好，这样子一触即发。好，尤其像这样子有年份的车子哦，算是真的非常顺畅的。好，那看一下整个 Lancer 内装的质感哦，它的质感不会像现在很多新车都是用大面积的塑件。你看一下整个 T 字造型，有米色的这样塑件搭配着木纹饰板，在视觉看起来哦，质感更加的提升。接下来这边收音机的主机，还有下方冷气，好，其实代步车哦，重点是什么？冷气要有冷，暖气要会暖。好，这台车子冷气冷度不用担心，非常的冷。接下来延伸到上方，上面有天窗，好，天窗我们日常开车的时候有天窗的话，那外面的日光洒进来，哎，这个开车的心情哦，会更加的不错。回到这台车的本质哦，万元代步车，我们开价78000元，这个价格现在哦，旧换新有50000块，再加上这台车铁价，再加10000，所以说买这台车，你基本上就有60000块的一个最低最低的价值。那如果说你今天刚拿到驾照，想要买一台练胆车，对车子还不太熟悉的话，其实这台车蛮推荐给您的。好，开个一年，开个两年，它绝对划算，绝对值得。重点是它的外观，好，真的是非常的漂亮。好，对它有兴趣，欢迎你来加油汽车来看看这一台车，谢谢。
实在就是 SUM。